明年的基本工资调涨拍板定案了，月薪要从24000元涨到25250元，是调整了1250元，而这时薪的部分则是要上涨8元，来到168元。但是其实不只是资方觉得压力的负担非常的沉重，很多上班族根本就高兴不起来，因为做了2-3年的人，他们本来就不是领基本薪资的，薪水也不会因此调涨。谈了好久，基本工资调涨终于拍板定案。明年开始，月薪将从现行的24000元提升到25250元，时薪也跟着涨8元，从160元提高到168元。资方委员则表达，那这时候并不是调整基本工资的适当时机。政府代表也承诺，疫情受创严重的产业，提供配套措施。这次调涨月薪，大约会有146.7万人受惠，51.1万的打工族也能够多领一些。不过，对于资方来说，涨薪资不太能接受，像是大量启用打工族的餐饮业、加油业等等，恐怕大受影响。加上之前工总就曾经调查，有93%的企业只能接受调薪3%，这回涨幅达5.2%，让资方难以接受。中小企业呢，都准备要关门了。如果再这样子的话，那无非是增加他们的困难。好，所以这个是我们觉得让我们非常的惊讶，政府怎么在这个时候那么来增加这么高的调幅呢？虽然政府曾说受影响的产业会有配套方案进行补助，但很多小老百姓看来根本就是本末倒置，因为领基本薪资的人毕竟不是多数，很多做了3年5年的劳工不但没有办法跟着加薪，纳税钱还得替政府进行补贴，实在难以公平。一般的上班族其实有时候想想会很不值得，因为我们假设我们一个月领2万多3万块的，其实就跟领基本工资的人差不多，但是我们要负的责任可能就比较大。担心说，我现在觉得政府做的并不是很完善啊。我们讲实在话，我看企业界，企业界能够成长的话，当然他能够给劳工好一点，那当然是要啊。拖了好几个月，终于有了结果。只不管涨多少，每一回总是很难让人全都满意。都在南京新闻，杨昭、谢伟仪台北报道。紧接着要到的是双十连假了，不少人想要利用这假日去看房子。最近北台湾接案每周平均来客的组数是月增了40%，单月的成交组数也是暴增超过了50%，其实买气还是蛮热络的。现在更是睽违了8年9月份的预售屋房市，首度是亮出了代表复苏的绿灯。我们88坪所规划的客厅以及餐厅，大片的浅色木质调搭配日式无印风装潢，看上去温暖明亮，是大坪数建案少数尝试，要锁定高资产族群。近期全台的房市相当热络，所以包含这种格局开阔超过80坪以上的大坪数建案，近期赏屋人数也大幅增加。是否房市传统旺季和疫情买盘递延影响？九月北台湾新建案每周平均来客组数不但相较8月月增40%，单月平均成交组数更是将近4组，月成长高达58%。另外，北台湾的预售屋推案量也冲到1000亿元，其中包含台北市的大同、南港、文山，以及新北的板桥、三重等等，都有出现单一案量超过15亿的指标建案。现阶段来观察，现在来看屋的民众的这个来人组数其实都比之前大概都以翻倍的部分来做成长，我们成交的这个部分也大概都是在50%以上。去年疫情爆发之后，整个资金潮从海外这个回归回到台湾来，它其实都会投入我们所谓的房市。房市抢抢棍也连带推升房市风向球分数增加到42.2分，是8年来首次出现复苏安全的绿灯。主要是代表现在的卖方啊，包含建商代销都积极的进场，也包含了买方也积极的进场去买房子。所以现在推案量大，成交量大，接下来呢，台湾的经济成长率还是很强劲，再加上通膨升温的一个影响，包含自住跟投资资产的需求会陆续的进场，所以未来房市的一个多头格局应该是不会改变。刚性需求强劲，再加上买卖双方信心成长和低利环境支撑，房市稳火慢顿，前景持续看望。东森财经新闻张博贤、赖燕杰台北采访报道。
双十国庆倒是有不少的活动，像是在台北的大稻城市有快闪市集，这是集合了超过60个摊位。有些摊位他们为了这个连假是准备了2到3天的备料哦。那预计这整体一天的业绩可以创造10万元。而另外，这个今年101大楼是首度成为了国庆典礼转播的第二现场，民众将会有机会可以一看雷虎小组战机冲场。冰糖高温熬煮到冒泡，水果串完整包覆糖衣，年轻老板技术很熟练，轻轻一转，糖衣瞬间华丽牵丝，水果串仿佛穿上一身白纱。昨天的话就是先把一些前置啊，水果的洗水果的这些部分啊，还有先串一小部分这些，因为我们口味很多，所以准备起来就是非常耗时间这样。旁边热狗摊老板也马不停蹄开工了。军人果粉下锅炸到金黄，一只只热狗早就准备就绪，要来迎接国庆商机。预计3天的量，然后每天到1至2万呐、啊，做生意来说的话是蛮乐观的啦。欢庆国庆，大稻城推出市集，现场集结了超过60个摊位，而且种类相当多元，包含像是美食以及衣服都可以在这里找到。一边逛市集，还可以一边欣赏河景。吃饱了，不妨转个点看看风景。适逢双十国庆，百货也加紧脚步来迎接。从89楼望出去，大台北地区美景一览无遗。今年双十国庆特别来到了观景台，民众站在西面将有机会一览雷虎小组战机冲场。雷虎小组震撼冲场，空中释放彩烟，还有战机挂载巨幅国旗，通过总统府上空。每年国庆一到，战机表演无疑是一大亮点。我们在国庆当天的话，观景台也是首度被邀约成为第二现场，会在89楼会看到雷虎小组的战机飞行从西面迎面而来。制高点欣赏国庆典礼，全新体验，期望能刺激业绩成长。东森财经新闻黄富山、玉米杰特尔报道。10月也是万圣节，而这披萨业者就把这竹炭粉用紫心染色了，做成了黑色的披萨，这上面还铺满了蒜香咖喱猪排，让人感受到是浓浓的万圣节气氛。而另外一家，他们看准的是秋天进补的商机，人参饮竟然是整罐就放到了冬瓜仙草茶里面，这味道好喝吗？不知道，但是讨论度蛮高的。竹炭粉做成的香浓之心从披萨缝隙倾泻而出，先从视觉饱餐一顿，抢眼的黑色系披萨一登场就紧紧抓住眼球。披萨要玩创意，走万圣节风，黑色的饼皮上铺满了起司、青葱以及猪排，要让吃的人感受到浓浓的万圣节风。特地选用云林产地直送的黑蒜头，并且做成咖喱酱当作基底，上头再放块炸到酥香的骰子猪排，画龙点睛的金黄起司还有青葱不可少，口感吃起来蒜香浓厚，但又被奶香中和，意外的很搭。它的外观就是跟平常的披萨长得不太一样，它长得比较有邪恶的感觉，所以有万圣节的 feel。另外一家业者则看准秋天进补商机，把人参饮结合手摇杯。很多人会喝人参来补身体，但直接喝可能觉得它的味道有点太浓郁，但现在发挥创意，人参饮变身成为饮料，你们家的仙草冬瓜茶以及人参饮可以综合掉它的味道，让滋味更丰富。整罐的人参饮豪迈倒入杯中，依序加入冬瓜茶冰块和底层的黑色仙草，形成漂亮的渐层，冬瓜香又带有人参味，口齿留香。是因为现在秋天就是快要到了，那我们希望在这个季节可以帮就是我们的客人、我们的民众这样补补气，喜欢度很多很高，就是蛮多客人都在问的。Q 弹有嚼劲的珍珠铺满满，人参饮、红茶、桂圆酱陆续放到杯中，这一杯要做成热饮，秋天要补气暖胃，应该是蛮新鲜的，就没有看过有店家把人参加饮料里面。尤其是这种手摇店，应该是属于比较养生的吧，就会好奇啊。业者发挥创意，要在竞争激烈的餐饮业中推出新商品，抓住消费者的目光。东森财经新闻刘子腾、林浩宇台北报道。现在不只是吃的价格涨得很凶，就连日常生活必备的家电用品现在都涨价了。10月开始，这平均的涨幅有2%到3%。举例来说，这一台冷气平均大概2万块就涨了400元。而这家电通路商就说，现在手中旧的库存卖完之后，新的库存售价就要反映成本。
冰箱、冷气、炉具，这些都是日常生活中的必备品，只是现在想要买，荷包恐怕又得缩水喽。家电卖场里常常可以看到商品上面贴有这种黄色标签在做特价促销，不过来到这一排空调区呢，上面一张黄色标签都没有，要购买只能照原价，也就是说没有促销，变相涨价了。大小型家电掌声响起，通路业者透露，十月起进价成本都约有2%到3%以上的涨幅，平均20000块以上的空调、冰箱涨约400元，7000到12000的炉具、瓦斯炉、抽油烟机等等涨约200-300元，就是因为原物料成本不断飙涨。中国大陆那边大概涨幅大概10%左右，那反映在我们台湾这边的零售价的部分，大概调幅约2%到3%，要看他们一些原物料厂商的一些报价的部分，备库的部分的话，当然是不会做调整。那在新库存的部分的话，就可能会做一些微调。只要通路上的低价库存卖完，就会开始把成本反映到消费者身上。倒是天然气狂飙，让中油撑得很辛苦。中油从7月开始呢，已经连续3个月针对电业用户调涨价格3%，真的受不了了。10月的涨幅更扩大到了5%。但是民生和工业用的天然气价格都维持动涨，恐怕让中油天然气事业部门从获利100亿转为亏损400亿元。看来民众可得做好心理准备，万物齐涨，时代来临，接下来荷包可能会痛得非常有感。东森财经新闻柯煌明、叶子晶台北报道。